大家好，我是浩鑫股份有限公司 HR 江嘉怡，我在1111人力银行开始上课喽。好，我是浩鑫股份有限公司的 HR， 我叫张嘉怡。那因为面试的经验非常丰富，所以我发现其实很多求职者他在面试的过程当中啊，其实展露非常多的工作经验，以及他有非常强烈的一个专业技能。但是其实他在面试的结果常常都是等待结果的通知，就是需要等很久都没有工作机会通知他。其实我发现这样的结果啊，是因为他在面试的关卡他没有好好的表现。所以今天呢，就是提供几个面试时要注意的事项给各位，那希望可以帮助到大家。那首先我相信大家其实都很清楚，面试的部分第一个最重要的就是不要迟到。但是不要迟到之外呢，我发现可能因为太多的人都在提醒不要迟到这件事情，变成很多的求职者他是太早到了。那因为我在面试的时候呢，曾经有求职者他早到了2小时，其实他会造成我非常的困扰，因为我可能前2小时有会议或者是有其他的工作事项要办。所以说其实当然不要迟到是非常重要的，但是不要早到造成用人主管这边的困扰也是很重要的。那什么样的时间会比较刚好呢？那我会建议其实是抓在面试的前15分钟到会是比较恰好的时间。那如果你真的比较早到的话呢，就是到公司附近，可能在外面，可能找一间咖啡店坐着，就是练习一下等一下要面试问的问题之类的，沉淀一下心情，这样会比较 OK。 那再来第二个的部分呢，我发现很多的求职者会忘记带笔跟履历，这个其实对我自己来说的话呢，会非常的扣分。为什么？因为其实你在找工作，你要面试的话呢，一般的公司都会要让你填这间公司制式的履历，你没有带笔的话呢，就要跟总机借。你没有带履历的话呢，你可能会忘记你自己可能毕业的学校是几年几月，以及你前面几间公司每一个公司的工作时间年份。其实你很有可能在填写资料的时候是会有错误的。那我会提醒大家一定要记得带笔还有履历，这样子的话你在填写资料的话会比较正确。那另外的话呢，就是面试的时候呢，穿着上面呢还是要干净整齐为主。其实我还是发现很多的求职者他在穿着服装上面啊，其实就是太过于休闲了。当然不是要大家去买西装或者是买洋装套装这么正式，但是基本的干净整齐，头发不要就是很乱，或者是就是穿这个蓝白拖这样子，这样会比较 OK。 那另外比较特别的一点是，我在这1-2年面试的时候有发现求职者可能也许是因为诈骗集团或者是社会新闻太多了，我发现有些求职者他过于担心自己的安危，他会惜办参加。那这个部分的话呢，也是要提醒各位，其实你惜办参加的部分很容易让面试的主管让面试官 HR 这边会觉得你是妈宝。那这一块的话呢，其实如果你真的担心自己的安全，那你可以请可能男朋友或者是妈妈在公司外面等你，而不是直接就带进来。这样子的话其实感觉会不好，而且会怀疑你自己将来在工作上面是不是能够独立作业。Okay. 那另外的话呢，就是在面试的过程当中，手机一定要记得关静音或是震动。其实很多的求职者在这个部分，虽然很多的人提醒，但是还是常常忘记。那我在面试过程中，只要他手机一响，其实我心里面就可能扣个10分这样子。所以说其实这是一个尊重面试官的一个步骤，所以要记得一定要记得关静音或是震动。那再来的话呢，其实我相信很多的求职者他在面试的时候，当然也还是会注意自己的仪容这一块，但是不要太过度，对，过犹不及，就不要过度的注重自己的打扮。因为我面试到几个可能现在新兴人类比较着重自己的外在，比较在乎自己是不是看起来很帅啊很漂亮，就面试过有一个求职者，他其实是在面试的过程当中不断的在抓头发，就一直在抓头发。所以这个部分的话呢，也是要提醒大家，因为你一直在注意自己就是头发漂不漂亮啦，然后你自己的妆容一直补妆，或者是你的香水味太过浓厚，以及就是头发的那个整齐度啊之类的，其实也会让用人主管就是对你的印象不是很好，会扣分的。那再来的话呢，我遇过几个求职者，他是
表现上面来说的话，如果讲文言文一点，就是太多礼数；但是如果讲白话文一点，以及现在新鲜人类你们听得懂的话，就是太 gay 掰了。对，什么叫做太 gay 掰呢？就是他在面试的过程中会让你感觉，非常的有距离感。他会不断的跟你说啊、哦，谢谢谢谢，然后就是双手一直合十，或者是不断90度鞠躬。其实，在面试的过程当中，礼貌。还有就是你要展现就是诚恳的态度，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可是如果太过了，你不断的道谢或者是不需要太客套的这个状况底下，你还是一直展现这么客套，其实感觉上面是非常疏远的。那这样子的话其实并没有加分的作用，这个也是要提醒 各个求职者这边的要注意的地方。那再来的话呢，就是要让各位求职者一定要记得，其实你们在面试有面试经验的话，应该都会知道，在面试官这边，他其实最后都会问你有没有什么问题要问。这个时候非常的重要，你要问对问题。其实很多的求职者他会急于想要了解薪资福利这一块，就是可能想要知道上班时间啦，那公司的员工旅游啦，薪资的一个计算方式啦，加班费的计算啦，这些并不是不让你们去做了解和询问，要了解要询问，但是是在你展现自己自我价值之后，你再去做这个部分的询问。你在问对问题的部分，你可能要先了解，就是可能公司的教育训练以及公司的可能编制。如果你是应征业务，你也应该要先了解，就是你要负责哪一个区域，客群是怎么分配。这样子的话，其实用人主管才可以感受得到，其实你是真的很在意这个工作的内容，而不是其实单纯的就是薪资福利这一块，加班费多少这个部分。其实，这个部分问对问题是非常重要的，它会决定就是用人主管对你的印象好坏，以及到底要不要录取你。那再来的话呢，就是要让各位求职者知道的部分，就是态度面的这一块。其实态度面的部分，许多的用人主管他在最后录取求职者的部分，他还是决定态度是最大的影响因子。因为专业技能可以培养，工作经验可以累积，可是只有人格特质的部分这一块是难以训练的。所以说其实你要适当的展现你的积极度，还有你的诚恳学习意愿，让用人主管知道，这个人其实在工作态度上面是可以教育的。那这个部分的话呢，其实我相信只要你能够展现得出来，用人主管多少都会给你一些机会的。那这一块的话呢，我就是想说提供以上几个就是面试时要让你们注意的事项。其实最后的总结是要让各位求职者知道，在找工作的部分用不用心非常的重要。只要你用心，你用人主管面试官这边其实在面试的过程当中其实他都是观察得出来。所以说这个部分的话，只要你谨记以上刚刚跟你们讲的几个原则，那你用心的准备，那有任何的问题的话呢，就可以请教可能已经有比较多面试经验的前辈，或者是可能上一些人力银行这边看一些资料。那做好充足准备之后，其实你再去面试的时候会比较有信心，也比较不会结巴或者是眼神飘忽。那这一块的话呢，就是提供给各位，那也希望各个求职者能够找到理想和适合的工作。谢谢大家。